哎，大家好，这是新一次为大家来 pre 的游戏康视频。上期的时候呢，我们是来到了这边这个停机坪，等于是先去探索一下，因为之前好像是在一号塔罗斯大厅的那个地方是，实际上是可以来啊。我当时是看见了这边一个技术模带了两个炮塔，是感觉上挺，尤其是当时在游戏初期，我是等于是选择放弃探索了。现在呢，我们是感觉上。等于是已经变强了，所以说是来把这个探索等于是完成。我私解时间是在之前有这个什么葛兰特洛克五，当时是我应该是把它追踪手环是给重启了。现在呢，是我利用那边那个安检站，等于是又把它的追踪功能是给重启。等于是我在屏幕私解时间做的，因为是不太好找它的那个，不太好找它那个追踪手环啊。不是，就是不太好找他的名字，所以说是没有第一时间做。好像是普通的拟态，直接开一枪就死了，高级拟态可能要多打几枪。还有拟态吗？个手枪，还有个酒。这是什么情况？我没有扫到他，还是一个 transcribe 听一听。Mr. Yule, this is Eddie Voss. I work down in cargo. The fact is, we've been stealing from you, sir. It started small, just moving harmless contraband on and off the station. Pharmas, food not on the safe list. I don't know, maybe you don't pay your tax and hardware enough, but Lily got ambitious after a while. Started stealing neuromods, fabrication plans, selling them to Transtar rivals. Yeah. Sit on that for a sec, Mr. Yu. Kazma's got our IP now. Lily made me modify some of the old alarm panels around Talos so we could use them as dead drops. I'm certain a few of them still have company property. Three taps of the wrench will pop it open. Anyway, I just wanted to say, I never meant for things to get out of hand. It just, took on a life of its own, but I'd like to make it right any way I can. That's all. 等于是之前在这个植物园，等于他说是什么？有人在警铃下边抽烟，然后说是提到拿这个扳手敲三下。Warning: Air 但是 supply 我当 system 时要是说提 malfunction. 前探 Please 索了 evacuate 这 until repairs 个，can be made by 就 an 这个停机 engineer 坪的 or 话，应该 operator. 是能。就能更早的知道有这么一回事儿，也是比较有意思。等于这儿有一个，就是好像这个不是啊。一般我发现真的或者是假的那种警铃，好像是都是比较低，比较好，就是一般人是比较容易够着的那种。像这边这个房间，我觉得应该是，应该是探索的差不多了。这后边是一个，这东西能开吗？好像是可以开啊。这边是回一号大厅，我们暂时就先不回。Warning: Air supply system 那边 malfunction. 是 Please 厕 evacuate 所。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这是好像之前那是里面那个安检站的。
怎么突然有些地方黑，有些地方亮，是什么回事？像厕所去逛一逛吧，一般应该就是没有什么。应该是死胡同啊，所以说，但是为什么这么黑呢？这是，这厕所什么都没有吗？这个东西为什么是开着的？这个里面有警铃，但这个看着不像是。这是一个真的，但是之前那个厕所的警铃我是没有检查，这外边有警铃吗？外边没有。这是一个真的。这样就厕所就探索完了，剩下的这是入口，然后往前边右边应该是有一个那个去上面的电梯井，我们先不探索。这边往左走的话会好，再往前都是没有探索过啊。0525，这是哪儿？有探索过吗？好像是没有探索过。怎么感觉上非常像有拟态的样子？但是好像是什么都没有啊。套装维修部件，太空缩管，什么事？Sir, this is Captain Hale, Shuttle Exalt. I'm trying to hail the bridge, getting zip. Can you confirm, please? I have some system malfunctions. It's across the board. It's hard to make sense. I need to park ASAP. I recommend security detail when I come in. Hearing some noise in the cabin. Shit, what is going on? 废弃太空梭，这是一个新的任务。看一下。I don't know why I can't reach anyone, but I am dead in the water. Repeat, I have zero engines. I'm drifting. God damn it, Steve, answer your transcribe.All right. Shit. Investigating cabin. I have a sidearm. If all clear, I will attempt to EVA to an airlock. 像这个任务是什么呢？是太空梭。等驾驶员在太空站不远处传来求救信号。等于是查明他的这个命运，等于是又是需要用这个人员的一个寻找。另外，刚才我是获得了一个
Psychometry 是，哇，这个是写的是你找到了所有的 transcribe 的一个记录啊。让我猜是不是就是已经是游戏可能是进行到尾声了，等于是他是把之前是获得了读到了所有的邮件的一个东西，现在是你是读到了所有的 transcribe 的一个成就，也是获得了。就上面这个东西，有时看着比较可疑，打了个胶水，结果变得特别的亮。但这个前方究竟是一个什么道路？赶上。我一开始没有觉出有这么大，好像前方是死胡同。这样是告诉你是一个逃生舱的位置，好像是我就是往左走，跟上面是有路标提示。Warning, 这里面有东西可以 oxygen 踩吗？levels critical. 没有。Please seek a breathing apparatus immediately. 这个地方是好像是我们一开始进来的位置，你要是有力量的话，是可以直接给搬走。这垃圾桶看着特别不顺眼。这里面有东西吗？这里面有啊。等于这儿还是说你这个所谓的逃生舱？为什么之前我在楼下探索时没有发现呢？这是可能是我探索的不完全。Side is supposed to blow when the pod launch initiates, but I guess the bolts misfired. Could you help us out? You'd have to EVA to get the hatch off from the outside. I know it's a lot to ask. I don't know what else to do. Sit here and starve, I guess. There's an override switch behind the panel to force a pod launch, but don't hit that until the outside hatch is off. We'd be blown to bits. 尝试逃脱这个，从站外破坏停机坪逃生舱的舱门。这等于是又多了一个任务，倒是地图上是可以标记啊，这个是没有，这个伍德。之前是好像在哪里读到，说是有两个人说是困了进来，好像这个就是这个里边应该是有，就是我们的塔罗斯一号应该是有很多的逃生舱，这应该是其中的另外一个，又是一个 transcribe，它是什么信息？Things? Did they shut the air off? I don't know. It doesn't matter though, right? I mean, it should be hours before we run out. No, Niels. The system is working in reverse. It's pulling oxygen out of the air. We've got 10 minutes. Tops. What? But.
You didn't wait for anyone else, you son of a bitch! I hope you starve to death in there!但我觉得整个的这些逃生舱应该是都已经是看得差不多了，我们就是好像有一个已经逃走了，剩下的那些人，这是逃走结果失败的那个人吗？不太清楚，我在这读个存档，我是怕到时候摁错什么的啊。这种开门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这个我是怕摁完以后出什么问题，我就暂时就不摁了。这个干嘛的？维修用进出板。哦，二号故障。辅助系统可能是可以摁这个是逃出去是吧？这是几号呢？我为什么感觉上我开了一枪后那个拟态爆炸的速度比我想象的要慢？到底有没有打过他？Warning, air supply system malfunction. Please evacuate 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这里面为什么只有你谈没有人？这是直接坏掉了是吧？这东西怎么修呢？这是直接是开的。这样等于是这个被困在发射失效逃生舱中，发射道的外部舱门卡住了。如果我能前往太空站外破坏舱门，就可以手动发射逃生舱。等于是我要先去太空站外把这个舱门破坏，然后回到这边把逃生舱给发射，应该是这么一个情况。二号故障是这个，二号舱故障是这个，二号，这是二号舱，这个我们怎么看这是几号舱呢？门上有写吗？哦，好像在这边有写啊。这是五号舱是出问题了，二号舱是弹出去好像是没有弹完，应该是这么样的。Warning, oxygen levels critical. Please seek a breathing apparatus immediately. 有反应吗？好像是没有反应。那这东西我怎么捡？用个胶水剪，我好像被卡住了，不让我踩在上面。这是什么情况？
那不是目标吗？我要是把棒球手杖扔下来，然后站在这个上面，能变成棒球手套吗？一变它就会。会掉下来。我的天哪！一个增加发射古炉炮或 Q 光束枪时的动作与准确速度，动作速度等于是应该是你能边开枪边跑，可能会更快一些吧，应该我猜是这么样子。假如说我进来后我完全没有东西可以变回去，我怎么出来？好像是什么都没有，等于是我需要。我希望能出来，要是不能出来的话就有点烧毁了电路板。变个酒吧。I. 觉得这个酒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变一个比较子弹、蔬菜汁儿。我是想直接跳到这个第一层上面，怎么我跳过来了？这蔬菜汁能拿回来吗？算了，不拿了。比较费功夫，不过好在是完成了。下边的话我就不探索了，感觉上应该是没有什么东西。这等于是可以回舱外是去把这个。这是什么 ？Warning: Air supply system malfunction. Please evacuate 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等于可以去外边去把我们的那个人等于是给救回来，或者呢是去这个楼上三楼再去探索。我觉得先把楼上探索吧，感觉上之前看那个楼上的地图并不是特别大的样子啊。周围貌似也是没有拟态的样子，先探索我们的右边得了。这里有东西吗？正好可以过去啊，这会把我们带到哪里？哦，这是什么呢？关闭电源。Supply system malfunction. Please evacuate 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这是什么地方？这边应该是走不了了。
边好像也走不了了，我估计可能就没有什么特殊的啊，等于从可以从这儿是进入这个保安室，等于是应该你要是没有正常的一个进入方式的话，当时我应该是这个保安室是黑进来吧，还是怎么进来的？这个是要密码卡，等于是。这个呢，也要密码，不过我现在并不是特别缺耐久。这是个真的。Warning, air supply system malfunction. Please evacuate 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个高等拟态，还有吗？米亚的办公室，米亚是谁？这是什么情况？我怎么感觉刚才我打了一枪，这个我的物品栏居然满了？跟打了一枪那个拟态没有反应啊？哇！还有吗？没了。这个拟态应该是藏在了桌子后面，所以是没有扫到。没有密码。还有别的东西吗？Warning, oxygen levels critical. Please seek a breathing apparatus immediately. 哇，这边喝一口水好像加了好多好多的膜。之前那个任务感觉上做的还是蛮值的。这样黑一下吧。三封邮件回复关闭，我把重力通道关了，不会丢下你一个人走，我带着手枪躲在办公室，如果有逃跑机会我会把重力通道打开并通知你一声，我会躲进飞行控制室，希望不要被他们发现。等于是互相在交换信息捕获。黑米啊，我们寄了药品去生产过程去，你可以跳过那些文书作业直接开始生产了，如果还有任何需求就跟我说。窗户，飞行控制室的窗户都完成了，你应该可以更清楚看到停机坪，甚至看得到洛伊德现在在燃料什么支气管旁边抽雪茄。不过请记得，这种玻璃可比不上太空站外的玻璃，虽然很坚固，但还有可能会碎裂。若你生气的时候，我看过你捶桌子，所以顺道提醒你一下。也就是说，这个是飞行控制室的玻璃是可以敲碎。当然，飞行控制室是什么，我就不太清楚了。正好还有一个，哎，这什么情况？好奇怪，刚才好像是你在途中，就好像在爬梯子途中是不让换武器的。这还有个扳手。可能是因为在爬梯的途中不让换武器，所以说是导致你的这种情况。
是管控室，说管控室玻璃可以破坏是吗？有没有拟态 ？Warning: Air supply system malfunction. Please evacuate until repairs can be made by an engineer or an operator. 扫了一圈没有看见啊，估计是没有的样子。这外边是什么呢？这抽烟的地方。便条，我看一下，好像是物品栏不太够了。我觉得我们这有回收的东西吗？好，一楼有一个。这样我看一下，这期时间是差不多了，而且是这边是有一个全新的房间，感觉上还是比较重要的。我私底下时间，我回这个一楼去回收一下东西，然后我等于是私底下时间做。下一期的时候呢，我是直接再回到这个房间，我们是继续探索。这期这样也就是先到这儿了，也是相当喜欢，我们下期见。